一些运营的常见问题优化，来自小岩雀分享的主题，这是他接宗师级以下指导期货复盘时经常遇到的一些具有代表性的问题。首先是习惯用鼠标手点地牌，鼠标买卡到地键的距离，每一步操作浪费很多时间，造成过载。2. 地牌时不该留的乱留，事后嘴硬说是为了卡牌库或 flex。首先卡牌库，在钱很少并且时间很充裕的时候确实有一些收益，但在运营4-1或4-2这种时间会操作不过来过载。其次，真的是帮自己卡牌库吗？还是说在帮别人卡牌库呢？比如和同行同时启动，你在东买西买，结果最后卖完发现手里原来还有30，但同行已经梭哈拿到2星轮鸽或飞机，然后来你的棋盘上默默说一句喜欢卡牌库。还有乱留卡，有些水友明明玩的是极客，却在启动的时候抓一些蒙多和米老鼠、麦迪、泽利、魔腾这种，基本上看见牌就抓满，确实没有任何意义，非常致命的坏习惯。所以地卡和留卡的时候尽量以简洁为主，可以先从不打标不拿开始练起，而后再考虑跟阵容相关的 flex 练习，比如玩极客8级可用杰斯、塞维卡、吕景、金克斯此类 flex， 尤其是在4-1 10连胜大抽换阵容、续连胜或同行多强卡，以及10连败所写一波容错，这个时候操作简洁操作好就是所写北伐吃鸡或满血鸡登顶，过载一波就等于没有容错，甚至直接去世。每个赛季都有收菜羁绊，尤其是以前的魔道团及星，如果还有此类坏习惯，基本上是可以告别收菜羁绊了。1容错变0容错，没容错时直接去世，本来收菜吃鸡的好局实在可惜。3. 野怪时喜欢发呆，右键点小按英雄3步不知道在干嘛。例如4-1启动强卡，我们起码要在3-7把基础牌的位置摆好，装备的思路理清楚。比如我们极客一般都是在启动前把爆爆巨魔的位置提前摆好，并且给上相应的散件，俗称预制极客。其他阵容也可以类似操作，比如玩外交法，手上有小炮和娜美，那野怪的时候就可以一起上2外交并调整好位置。4. 选秀前没有拿装备的思路，选秀一开完全懵逼，不知道自己该拿什么，要在选秀前就知道自己要什么类型的装备。比如想玩一个极客，那破甲弓必备，手里有1把弓，那选秀除锅铲外优先拿全套。比如说在过度连胜，2星诺手身上一个腰带，那可以优先合成肉装，那腰带、水滴、锁子甲就是优先的选择。5. 重铸装备放在场上的棋子敲，开始战斗之后就敲不了了。6. 没有备战席管理意识，首先是野怪捡球之前备战席是满的，没有腾出几个位置，野怪捡球又一次性全部捡完，卡多出来就会变成金币，俗称备战席爆了。建议是野怪保留3到4个格子，捡到答辩速速卖掉，再捡下一个。第二个是玩赌狗卡格子过载不知道卖谁，没有做追卡优先级导致的，比如我们瑰宝炼能塔、炼金和炼能塔必追，其次是瑞尔优先级最高，除了这3个，其他卡格子都是可以速卖的，做好优先级规划，按习惯把最需要的牌放一边，相对不需要的放另一边，卡格子马上卖不要的一边。然后是一些我自己的补充。第一个问题是野怪爆完装备就开，装备是可以开战之后再给的，备战的时间用来搜卡对位。公式顺序是先拆需要调整的装备，然后上人口或地卡，调整场面义子位置，在开战倒数钟声敲响的时候再开始给装备。2. 过渡的时候不考虑怎么变得更强，逮着一套过渡公式永远不换场面，这样会浪费每波商店自然刷新带来的可能战力提升。成型阵容和你的过渡阵容并不一脉相承，玩极客不一定要用极客羁绊的体系卡过渡。3. 整理完场面就无所事事，这个时候是切屏观察的最佳时机，即场面整理完后，战斗开始前，去判断他们拿了什么强化符文，合成了什么装备，要玩什么阵容，是不是你同行。不能跑路的情况下，你的经济和他的经济谁更有优势，对应的应该什么时候启动。选秀和我一个顺位的人，他要什么散件，这个散件如果我能用，那么可不可以防守。等战斗开始后，棋子都动起来了，就不太好看清楚这些信息了，这时候应该去关注战斗的实时交互画面，我的核心棋子是否发挥出最大的作用了，比如诺手有没有赚到多个人，
列娜塔的盾有没有套给主坦？我的挂件卡是不是都放出技能了？比如3阶段的前排蜘蛛，如果第一时间吃到伤害，大概率网不出来。那么观察到这个信息后，就应该把蜘蛛保护起来，或者索性用后排蜘蛛。对面的控有没有让我很吃亏？对面的哪张卡这波帮助打出了奇迹团？需要后续的针对？这些问题是什么其实不重要，游戏场数积累起来就有经验。但是知道什么时候应该问问题很重要，是进步的开始。另外一个比较固定的观察时机是选秀的时候。还有哪些是你平常游戏当中认为可以优化的流程？欢迎在评论区分享并与大家讨论。感谢观看，我们下期再见。